大家介绍这一台是网红2号 Oraton， 那它就是有10段的回音可以调，10段回音，然后还有一些特效声，厉害了我之类的，然后它可以调电音、摇滚、流行、磁场、温暖之类的。然后麦克风是 UP770， 然后为大家带来一首歌叫做《可不可以不勇敢》。OK。当鼻音说一点也没事，反正有没有痛才是爱的本质。一个人旅行也许更有意思，和他真正结束才能重新开始。今夜贴心的日子换分手2个字，你却严格只准自己哭一下子，看着你努力想微笑的样子，我的心像大雨将至，那么潮湿。我们可不可以不勇敢？当伤太重，心太酸，无力承担。就算现在女人很流行释然，好像什么困境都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们可不可以不勇敢？当爱太累，梦太乱，没有答案，难道不能坦白地放声哭喊？要从心底拿走一个人，很痛很难。好的，然后呢，我们这一台可以接这个小小袖珍的麦克风，可以唱歌，还可以拔下来。对，很方便，可以拿着走。我的心像大雨将至，是那么潮湿。我们可不可以不勇敢？当伤太重，心太酸，无力承担。就算现在女人很流行释然，好像什么困境都知